欢迎收看《代志挂大条》，我是洪敏珍。台湾伫咧2018年12月份通过国家语言法定法，明定讲爱伫咧12年国教，甲国家语言列入去国民教育各阶段部定课程，也就是讲111学年度9月就会正式列入课纲。除了自本就有国小的本土语言课，伫咧国中1年甲2年会列做必修，高中这部分会列做选修2学分。国家语言即阵除了有台语、客语、原住民语，也有台湾的手语甲闽东语。上对咱的镜头来去马祖，看当地老师甲家庭安怎甲闽东语，也就是因讲的马友话捡倒转来。晓到过马祖东基国小的头一节课闽东语马友话。老翁翁，来翁，对老师学习顶礼拜学过的词，3年仔的学生简单就同学一个，一礼拜一节的母语课，老师对学生1对1，是福利嘛是挑战。一个小朋友其实他是很无聊的，也没有抢答的乐趣啊，什么没有，所以就变成老师可能就是要稍微变化一下。闽东语的使用范围除了中国福州、马来西亚、新加坡，还有台湾的马祖、桃园甲新北拢有。台湾伫咧2019年甲伊列做国家语言，2022年9月开始正式列入国中、高中本土语言课。20年前就到负责编闽东语小学教材刘碧云校长讲，这时代咧变，学生的母语能力也咧退步，教材上大调整，爱更加生活化，增加对话练习。国小的部分呢，我们偏重于生活情境的一些对话，所以很简单。然后到了国中、高中以后，我们真的觉得说，应该要给孩子一些更多的一些叙事的题材，搭船的经验、打颂啊，还有我们抖音啊、抖捏呀，这是最大的差别。用东语顶塔节课来做例，伫咧介绍国中小甲闽东语的单一季老师，当伫咧设计趣味的教案，要请学生做导览员，用马祖话小解马祖史，替教过做准备。连江县等于是有8所国中小啦，那国中小12所，需要的人力配置、教师、师资的部分大概20几个，预计是量能是够的。老师讲，闽东语的使用人口，马祖占1万，桃园大约5万。最近拢积极伫咧线顶提供老师的演习，也当伫咧言语授课津贴。毋过，除了学校爱拍拼，伫咧厝内接用接讲嘛足要紧。一讲你话，伊嘛讲你话，哥哥姐姐女儿会讲几无呀。歌声有够古锥，大头搁在，一字一句对家己到闽东语的七声调，拢正认真伫咧学。小学3年就摕到连江县福州语歌唱比赛头名的欧祖玲，即马小学5年啊，讲到唱闽东歌，伊是脆笑目笑。有，我觉得很开心，非常开心，因为就是有一个新的体验这样。那之后你上国中啊、高中都还可以学母语课，你会不会期待想要学什么？更高难度一点的母语。伫咧厝内，欧祖玲的爸爸妈妈、阿公阿嬷3代拢讲闽东语。要无疫情的时，便若休热，伊的妈妈拢会送伊去厦门。就惊爱讲无浸伫咧母语的环境，这妈妈的话语会长了搁较紧。我生活的环境无内讲水，伊一定会摸。那有内讲一定听往啊，它就是整个一个就是融入生活情境的一个语言。现在学校教育有在重视这一块的话呢，也是无不如小补啦。即马伫咧马祖，简单老辈较常伫咧讲闽东语，少年的甲囡仔辈听有就算袂歹啊。未来要安怎早日实现英国大家拢讲马友话的情景，是大家所盼望的。记者阿敏珍、林老师马祖报道。除了马祖，伫咧桃园是马祖籍的人口就超过5万人，其中呢有超过一半拢住伫咧北碇区。自从台美断交了后，有真侪中国人或者是马祖人因着刷到遮。伫咧本岛呢，唯一有伫咧教闽东语的是大成国小，因是遮米烂，对马祖的重要文化，正月15的元宵，也就是因讲的白晚会演奏的这种古板乐。各种趣味的课程拢有设计，
就希望讲麦当记唔好红放袂记。到汤圆规模上大的菜市啊，大喇嘛市，四界拢有妈祖味。基本上这个是从马祖过来的啦。对青壳ham、红切面、妈祖面线到咸公饼，汤圆北德区因为地理甲历史的缘故，台美断交了后，有大批的妈祖人甲中国福州人拢搬来遮住。反而讲伫咧遮摆大，大约有1-2成拢会讲麦当记。一日拿接，怎么整啊？毋但伫咧遮麦当记会通，也阁有遮。伫咧市场附近的大成国小是全台湾目前唯一一间本土语言课有伫咧教麦当记的学校，有需求的学生囡仔大约50位，即马因当伫咧上高班级。马油地顶油里就是将我生活白曼，古板是地顶油，无古板叫白曼都无遇来个。那做到马油幼嫩，开始慢慢学给，哦，离间，仲啊好写，去写牙里，甲安尼甲两个都会被跑，仲啊。本身就是北干人的陈老师，教麦当记10年，除了教传统音乐，也设计美术册游戏。拍球啦，跳槽啦，鬼哦，明明可可，都是找小孩子最喜欢的活动来加深他们的记忆。伫汤市内底有5万多人，是咱马祖籍的乡亲。阮教育局伫迄个106年开始，阮就进行这方面双方的交流，包括呢。阮有真侪的迄个文化实地勘察营，那互伊会当对家己的故乡有搁较深度的认识。根据汤圆市政府的统计，国小、国中、高中有麦当记需求的囡仔有1500位，到今年4月份已经栽培16位合格的老师，未来考虑加入直播教学。贝地里很多的乡亲，也愿意你当我们的这个闽东语的新娘。他们有感受到，原来努阿的闽东语呢，现在变成国家的语言，所以他们也想说，那他们也要为自己的母语，也要尽一份力。13年前，就对中国福州中乐市搬来汤圆北德的这口罩，厝的拢讲麦当记。爸爸妈妈对囡仔伫咧学校学母语的成果是真满意。成果还不错，成果还不错，但是我还希望多增加一些，还是学得不够。后年就要上国中的囡仔讲，搁要继续学。我想学闽东语。为什么？因为我觉得这是我们家乡的语言。母语顶紧，众人就讲有望啊，因会继续打拼，互母语种代代传。记者阿敏真曾派文汤圆报道。一般咱伫咧讲学语言的时阵，强调爱会晓听、会晓讲、会晓读，嘛会晓写。毋过呢，伫咧台湾手语就无啥共款啦，伊是属于较视觉型的语言系统，较讲究方向性、语法重点。入味甲毋甲农人文化的认识也介要紧。来看手语老师伫咧这1-2年来，便布定教材，安怎注重这内容的重点，也看出是伫咧农人家庭听有的囡仔，因安怎甲爸爸妈妈沟通，伊的父母对伊又阁有啥物款的望？你的名字的第一个就是你的姓嘛，氏姓万就会直接打万，可是不会有人先打1再打万。手语老师当伫咧上课，学员斗翻译，解释同一字班，拍法无同，意义就无同。伫咧嘉义女中线顶上课的这班30人，拢是嘉义市的正式老师。6月底完成60点钟的演习，要拼9月进前考过手语认证。全台湾信拢老师来参加这个部分的培训吼，那参加的人嘛超过差不多1000个。培训课程了，3项考试拢要80分。可以当通过了，所以老师都会想办法要帮他们，就是要多练习，然后鼓励这些学员，可能就是课后自己摄影，把手语练习的状况传给老师，那他看到之后就会帮忙他们改。台湾手语伫咧2018年加做国家语言，长期推广手语文化的张英兴老师讲，这当怪时间爱编12本的教材，唔但爱注重南北无同的拍法，也爱生活化，而且佫有一项重点。其实伊的目标佫较重要的是有法度变成台湾手语课纲的内容的目标
啊，对咱手语的这文化吼，有法度安尼，甲伊继续传承落去安尼。刘英兴老师讲，全世界有听力障碍的人口大约3/10%，有把手语列入国民教育部定课程的国家，台湾要算走了较紧。根据国教署调查，关于学手语的国中甲高中生分别有2成，因也观察到不少聋人家庭已经改变观念，支持囡仔学手语。自细汉就伫咧无啥的世界大汉，今年4年仔的李友庆，伫咧学校读普通班。别人上本土语的时阵，伊是去别位有手语翻译员，针对重点的科目加强辅导。我就跟爸妈学的啊，我很自然就喜欢手语了。我会希望政府的部分，或者是像家长一般听人的家长。会愿意给他们的孩子学手语，不强迫啦。因为以后像是有一些人他可能没有办法有口语能力的，可以鼓励他们，也能以手语为主。是特别生6年仔的白木温，是厝内的孤囝，嘛是聋人爸爸妈妈上好的翻译员。就想要学更多，不然就帮爸爸妈妈翻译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不太会的地方。希望我长大以后做人，就是可以帮别人翻译这样。短短一句话，展示妈妈对木温的爱甲期待。今年37岁，平常时就爱教听无的囡仔拍风雷的陈仁成老师，本身嘛是厝内听人，梦想是要成做专业的手语翻译员。我的学生一样有聋学生，然后我可以用手语帮助他们运动做一个桥梁。打造手语友善的环境，需要更较侪人愿意来学，甲连接听人甲聋人世界的桥，豆豆啊起来。记者阿敏珍、曾凯文，家己新北报道。有民间的文创业者即马当一个募资，要出版台文的高中国文课本。选用的文章除了融入课纲的议题，也有袂少插图伫咧内面，就希望会当提升学生囡仔学习的兴趣。即种也有袂少学校老师摕来做参考。课本的封皮像红仔册，这是基于国文创制作的高中本土语言课本，看起来无像教科书，毋过内容拢是对12年课纲的议题教育来出发。本土语言头届纳入高中的教育，各出版社嘛密切甲学校联系。那因为我们想要再增加，就是学生的就是图像的素养，我们发现就是语言是一个脉络，那图像是另外一个脉络。我感觉就是希望这个课本毋但是一个语文的学习，而且伊背后有这议题，互伊的思考更加丰富，包括讲知识想象啦吼，艺术科技、环境吼，甚至包括人权甲海洋吼。亲像一篇课文是阿圣囝的新生行游，就是咧讲白色恐怖受害者蔡坤林，读起来袂输咧看第一篇故事。这部教材的主编台文教授刘成贤表示，希望本土语言的推展更加多元，嘛因为本土教育伫高中算是上尾的阶段，所以精选文章的难度、思虑拢有较深淡薄啊。这既然是已经来伫咧本土语言的这个科目的上尾阶段，所以嘛无必要把这个字数限制伫咧 A1、A2 的这个阶段内底，所以这个课本内底嘛有出现一寡，算是讲可能是 B1 啊、B2 的这个字数，希望讲伫咧上尾阶段，学生伫咧思虑句型等等方面拢有更加进一步的这个提升。出版社表示，这个课本经过2冬的时间制作，嘛因为9月高中的本土语言必修课程就会开始，即马4个月是高中各校的选册期，出版社有提供样本，互各学校来参考。徛伫语言推广的角度，嘛希望上课的学生通对内容产生兴趣。记者陈阿文林徐凯台北采访报道。韩国话伫咧全球的人口，敢若占1%呢？但是即马韩流凊甲抓袂牢，敢有人在看即个游戏，或者是看即个寄生上流的时阵讲，咧韩国话做的看无爱看啦。欢迎登来台志挂大条。今日的节目呢，主要就是要讲母语教育这块。
为怎样安尼讲呢？因为2018年，咱知影讲，就看伊三读通过了国家语言法定法，真侪国家语言包括台语、闽东语。阁有台湾手语、客语、原住民语，拢纳入这未来咱9月份特别执行的部定课程。也就是讲呢，国中1年2年爱修这个本土语言课，伫咧高中这边呢，也有选修2学分。自本就有这小学的本土语言课嘛，就会继续。不过今日要讲的是台语这部分，到底这教育这边。教材这部分，老师甲学生的需求有偌大？即马咱准备了安怎？今日呢，咱要邀请到这个台师大台文系老师刘成贤教授来分享伊的观察甲经验。欢迎老师。大家好，我是刘成贤，目前伫咧台师大服务，主要拢是甲语言学相关的课程嘛，真欢喜会当参加到即届高中教材的编辑。多谢老师，今日真欢喜会当请你来到现场，甲阮分享讲，其实咱知影用过，咱讲母语、妈妈的外语，其实就是伫咧学校长去的。咱即阵有要加真做是国家语言要来伫咧学校来推广。不过母语教育，若讲台语即部分，老师你的观察，即阵伫咧中等教育、国中甲高中即部分，老师的需求有偌大？即阵咱的野敢有够？已经咧准备的，大概有啥物款的方向？小可讲介绍一下，好无？目前呢，都是因为即个课程伊变做是部定的课程所以会使讲，就是每一个学校拢必须要甲即个本土语言的课开出来当然，教育部会根据即个学校的规模用阮讲是毋是当强聘，但是不管安怎来讲，即个师资的需求会使讲是真大。目前呢，即个师资培育工课也是陆续在进行当中。老师，大概咱知影讲，有在野的老师即马爱伫咧线顶爱演习，譬如讲是36点钟若是在野的老师，伊要另外去修台语即部分，大概伊的演习的时数是偌久？在野的老师，若是讲伊已经是另外一个专长的老师，比如讲是数学老师、地球科学的老师，伊要摕到即个本土语言师资呢，等于是爱伊摕到第2专长所以伊所必须要完成的条件，可能毋是讲是36点钟遮简单啦伊必须要去参加即个学士后的演习学士后班的演习但是呢条件包括讲爱甲即个专业的学分修了，伊本身若是已经有教师证咧，当然就无需要阁有即个教育学分甲教育实习。另外呢，伊阁有一个条件要完成，就是要通过即个本土语言的检定以台语来讲，就是要通过 B2， 安尼伊才有法度有即个台语的即个专业的即个资格。那老师以你即阵的观察大部分有心要来投入9月份的即个台语的教课的老师，大部分是在地来去培训较济，还是讲资源教师的比例较济？这敢有法度应付学生囡仔的需求？目前比例是应该是无做即个全国的统计但是以我本身伫咧台师大来讲阮一直有在开即个学士后，就是培养在地老师第2专长的即个课程即个来报名参与老师会使讲是真济另外，阮知影讲伫咧学校的即个准备的中间包括讲因可能嘛会请即个本土语言的资源教师配合目前一寡要在进修当中的老师共同先甲即个课先建起来，来通度过即个过渡期安尼。是过渡期开始有影，爱有搁较侪春秋的空间，嘛是有搁较侪老师，即阵嘛是拢伫咧线顶真骨力咧伫咧演习。不管是在野还是资源教师，咱拢看到讲这母语的意识豆有起来若是讲伫咧教材即部分，咱知影讲老师你本身有参与教材的即个编列阁有民间的一寡教材，敢毋使分享一下，分享你的经验？我分享即个我目前阮咧做即个建议个出版社伫编的即本高中的台语课本好啦我想即本课本真特别，就是讲建议个出版社即个刘定光总监伊有一个理念真好，就是讲伊认为语言无应该是语言能力本身的学习尔因为语言毕竟是伫咧生活当中使用的，伊是一个沟通的工具，伊是一个交流的工具，表达的工具，所以语言无应该脱离社会甲生活所以，阮咧编这个教材时阵一开始，就是照这个12年国民教育的这个纲要内底有一个足强调讲爱照议题来教育所以阮完全对生活、社会这个议题来出发，来做这个单元的编辑。
老师，咱知影讲，政府有咧讲要做即个双语国家啦，吼，其实外界无一定完全认同，吼，这双语到底是讲华语、英语为主，或者是应该讲是以多元语言较友善的这个环境来打造，可能是咱爱去思考嘛，是咱大家爱去拍拼的所在吼。俺嘛知影讲，即阵啊，政府有决心要来推即个国家语言。啊，师大这边嘛，已经有送即个鼓励老师用台语教课的即个重点费，是无？即未来咱安怎做？是福利较侪咧，鼓励老师加伫咧学校内底打造这台语使用的环境，要怎助咱真正走向母语当伫咧学校，甚至是社会搁较大的推展？不管是学校还是社会吼，我感觉上重要是大家观念爱转变吼。我感觉目前大家拢甲英语讲了伤过碰风啊吼，譬如讲。社会上对细汉到大汉，大家英语拢爱足老，即个国家才有前途吼。我举一个例互大家听啦吼。相信有去过日本佚佗的人，应该拢会感觉日本一般人的英语无得偌好，敢毋是？但是日本伊的国际竞争力安怎？伊的企业、伊的产品、伊的科技安怎？我相信大家拢看会到啊吼。我举一个例就好。日本对早前到即马吼，已经有31个诺贝尔的得主。包括9个物理学吼，8个化学吼，等等啦吼。内底甚至有一寡诺贝尔得主哦，伊本身英语无得偌练转吼，所以直接甲即个英语力、甲国家的竞争力、个人的竞争力直接做连结，这敢是一种艺术？我感觉大家爱好好思考一下。老师，咱安怎看吼？因为咱知影讲，老师头是要甲阮讲即个。莫有美书啦吼，就是讲，敢若讲英语，就敢若吼，就较厚、较浅安尼啦吼。其实，老师，咱知影讲，像伫咧福建母语即部分啊，以国外较成功的经验来看，大家拢知影讲，迄个纽西兰有一个语言修，吼语言潮的即个部分，咱敢有法度学像毛语即个毛利语啦吼。因来福建母语国家整个吼来去甲斗相共，啊，对政策啊，从家庭到社会整个你看有，这是一个外领的语言，毋是简单讲伫咧学校才学到的语言。以国外经验来看，咱安怎来去学习？这个毛利部分吼，我想因有做一件代志，就是对1982年吼，因就成立第一间的这个所谓浸水式的，完全用毛利来做教学的这个幼稚园吼。这部分的经验，我感觉咱会当参考吼，就是讲，咱的本土语言已经伫咧家庭内底消失啦吼，要安怎透过教育体系甲扭做转来吼？啊，我拄则就强调讲使用嘛，所以我感觉政府应该爱鼓励吼来设立真侪即个用本土语言做教学语言浸水式的幼稚园、国小、国中、高中吼。我安尼讲的时阵，真侪人问讲，啊，你说这无效，无人会去读吼。像咱无人会去读，第一个当然是大家观念毋对啦吼，大家无发现讲，甲囡仔培养做双语人的好处。第二，无鼓励、无奖励，当然无人去读啊。所以政府应该或者浸水式本土语言的学校，读这个学校的囡仔安怎咧？学费优待啊，有奖学金啊，有升学的奖励啊，吼。这拢毋是奇怪的代志哦，吼！咱拢知影讲，政府过去因为原住民语的流失，本来对原住民语的这个原住民都有这个升学优待啊，吼，有一寡奖学的制度。这个制度若是会当扩展伫咧本土语言的顶悬的时阵，我相信这浸水式本土语言校都有人去读，而且咱规个社会拢会当得到好处。所以老师，你对整个吼，咱台湾真正要对母语教育开始来推展吼，整个来讲有望无？我感觉上要紧的吼，就是大家观念要改变吼。过去大家拢有一个足创的观念吼，感觉讲语言若无啥，语言就是沟通的工具啦吼。实际上语言若是沟通的工具啦吼，语言更加是认同甲文化的上底层的表现啦吼。我阁讲一个真特殊的角度，互大家参考吼。大家拢会想到讲，外国有啥物即个危险的语言啊，互进的即个经验。我讲一个例啊吼，有一个语言，伊伫全世界人口吼，敢若有1%是伊的母语人口。伊的隔壁就是一个全世界使用人口上侪吼华语。啊，而且呢，国外一般的学术甲即个商业的通行语、共同语是英语。即个全世界敢若1%母语人口的语言，因是毋是应该想讲，咱即个语言出去无人讲、无人听有嘛无路用啦？
咱国家语言换做中文还是英语，好无？是毋是？若是照台湾人的观念，应该安尼做对无？这个语言出去啊，找100个人，找无2个人会晓讲。但是这个语言即马情形安怎？你敢知？这个语言就是韩语啊，韩国话啊吼。韩国话伫咧全球的人口，敢若占1%呢。但是即马韩流凊甲抓袂牢。敢有人在看即个游戏，或者是看即个寄生上流的时阵讲，咧韩国话做的看无爱看啦。寄生上流佫得到奥斯卡，是毋是？所以观点拢是伫咧，咱台湾人的自卑感是毋是伤过头重啊？咱拢甲家己讲啊，咱这本土语言全世界人口遮少，出去要人听有啦。咱莫学，莫传承，莫用伊来做任何代志。假使咱安尼想，当然就愈来愈落衰啊。但是若是咱像韩国人安尼有自信讲，1%就1%，这是阮的语言，这是咱的文化，这是咱土地、传统、历史所有认同、所有的经济。啊，咱要甲维护，咱甚至要互伊发扬，佮全世界拢出名，全世界拢爱学的语言的时阵，咱的本土语言绝对无共款的光景。所以政府甲民间吼，我想一般人的观念会当有一个彻底转变，这是第一要紧的。今日真欢喜吼，听到老师讲，其实咱台湾要讲台湾话，要真正甲咱的台语捡倒转来，其实这观念爱改变吼，毋是讲简单是讲以英语为优先，咱自头至尾毋好搁再自卑啊，对无吼？爱有自信啊，豆豆啊呢，整个社会来拍拼，将咱的话语来捡倒转来。人讲母语教育呢，咱即阵是拄起步，困难挑战定着有，毋过共心美暖，甲伊体制化，安尼母语发展就有望。今日真欢喜邀请到台师大这台文系的刘成宪教授来到咱的节目现场。我嘛真欢喜来参与吼，希望大家甲互囡仔变巧，互老人更较健康，而且趁有钱的，咱的本土语言甲找倒转来。感谢老师今日甲阮分享遮多，也提供遮尔宝贵的经验。代志外大条，后礼拜同一个时间再会。石金区兴公爷开到神经中西古镜头，新兴汉地安尼其实100年外的角头关口。过新梦讲西了。南部思想是，佮保存着王囡仔自细汉，就是伫一个台语的环境大汉。啊，所以这个沃土，它就讲大家要记住。